当你熬不住的时候，你看看他，38岁一事无成，骗吃骗喝娶了老婆；48岁被逼无奈起兵反秦；50岁被项羽吓得跪地求饶；51岁被项羽交回机甲，老婆都被抓了；54岁建立汉朝，君领天下；55岁7年时间终身四海，天下归一；60岁铸成匈奴；62岁衣锦还乡，写下大风歌。